咱们这款洗发水呢，主打就是去屑、控油、蓬松啊。不论你头发上那个头皮屑是整张的还是碎的啊，然后头发2天不洗爱冒油的，一定要用它啊。然后它的性价比高在哪儿？就是每一瓶它都是800毫升的大容量，里边含有蚕丝蛋白的成分啊，清洁头皮，养护头皮啊。然后头发用完头发特别的散落啊，就是特别的干净透了，散落又顺又滑啊。然后这个效果特别好，然后都是持有去屑特征的啊，姐妹们可以放心的去用啊。就是你们收到货以后，然后不好用啊，觉得不好用，然后7天无理由退换货啊。然后还给咱们赠送了一个运费险，商家做的特别到位啊，就是强烈诚心的推荐你们，因为咱们这款洗护家家是必备的，男女老幼都得用，是不是？然后咱们这款洗发水就是小孩啊、孕妇啊都可以去用啊，39.9块是这一桶，然后49.9块啊，给咱们2大桶啊，够咱们全家用1年的了。就是强烈推荐姐妹们啊，可以试试这款洗发水，超级的好用。然后挂到视频下方小黄车上了啊。有需要的姐妹们，你们就去拍。